因为它用录影的吼，就会比较有那种立体感。然后这样慢慢的走，慢慢的这样拍，感觉就很特别，很好看，就比较有那种临场感啊，我的感觉。光是这样一条溪，就好好看哦。然后空气又好，只要假日来这边杉林溪这边这样走上一圈，健康带着走。